国一下数学第四章比例，这是有关于比例的综合练习。第一题，若 a 比 b 等于3比5，且 a 乘 b 不等于0，则下列何者正确 ？A 5比 a 等于3比 b。题目说 a 比 b 等于3比5，所以 a 比 b 等于3比5。因此，我们利用内向相乘等于外向相乘，所以5乘 A 会等于3乘 B。因此，从题目里已知，我们可以知道 5A 等于 3B， 所以 A 选项。5比 A 等于3比 B， 利用内向相乘等于外向相乘，这时候3乘 A 等于5乘 B。所以 A 这项是错的，因为和我们所得到的结果不相同。B 3B 等于 5A， 所以 B 这个是对的。从题目已知，我们可以知道 3B 等于 5A。C 四分之 A 等于三分之 B， 所以 C 选项四分之 A 等于三分之 B。我们交叉相乘，于是3乘 A 等于4乘 B， 所以 3A 等于 4B， 这是 C 选项所得到的结果。可是和题目已知所得到的结论两个不相同，所以 C 这个不对。猪 B 等于5分之 3A， 所以猪选项，因为 B 等于5分之 3A，所以把5乘到左边去，所以 5B 等于 3A。 可是从题目已知，我们得到的是 5A 等于 3B， 而不是 5B 等于 3A， 所以猪这个不对。因此第一题正确的只有 B 选项。除了用内向相乘等于外向相乘方式之外，我们也可以用比例的方式，因为题目已知 A 比 B 等于3比5，所以我们用比例我们来做说明。因为 A 比 B 等于3比 5， 所以 A 如果等于 3K， 则 B 会等于 5K。 这时候我们把 A 用 3K 代， B 用 5K 代，于是 A 选项5比 A 等于3比 B。 因此5比 A，我们把 A 换成 3K 等于3比上，我们把 B 换成 5K， 所以内向相乘等于外向相乘，3乘 3K 等于 9K， 等于5乘 5K 等于 25K。 可是 K 不等于0，所以 9K 不等于 25K， 因此 A 这个不对。 B 3B 等于 5A，因此 B 选项 3B 是3乘 B， 而 B 是 5K， 等于 5A， 5乘 A， A 是 3K， 结果3乘 5K 等于 15K， 会等于5乘 3K 也是 15K， 所以左边等于右边，所以 B 这个是对的。 C 四分之 A 等于三分之 B，所以四分之 A 等于三分之 B， 因此四分之 A 是 3K， 等于三分之 B 是 5K。 两边我们把 K 约掉，于是四分之3等于三分之5，可是四分之3不等于三分之5，所以 C 这个是错的。猪B 等于5分之 3A， B 等于5分之 3A， 因为 B 等于 5K 等于5分之 3A， A 等于 3K， 结果等于5分之3乘3，所以 9K， 所以 5K 等于5分之 9K， 两边把 K 约掉，于是5等于5分之9，可是5不等于5分之9，所以猪这个是错的。因此第一题正确的只有 B 正确。第二题，
已知 a 乘 b 小于 0， 现在来一个比的比值与其他三个选项的比值不相同。题目说 a 乘 b 小于 0， 所以表示 a 和 b 两个是一号，而且 a 和 b 两个都不为 0， 因此 a 选项 3a 平方 b 比 6ab 平方，所以我们把 a 选项先化简，因为 a 和 b 两个都不等于 0， 所以两边除以相同的数，我们把左右两边原本是 3a 平方 b 比 6ab 平方，我们左右两边都除以 3ab， 左边除以 3ab， 右边除以 3ab， 于是等于3和3约掉，因此前项变成只剩下 a， 而后项3跟6约分，于是变成1和 2， 因此后项变成 2b。所以把 A 选项化简之后可以得到 A 比 2B， 而 B 选项 2B 分之一比 A 分之一，我们把前后都乘上 2AB， 于是 2B 分之一我们乘上 2AB， 比上 A 分之一我们乘上 2AB， 于是 2B 跟 2B 约掉，前面剩下 A 约掉，后面剩下 2BB 选项变成 a 比 2b， C 选项负 2ab 整个的三次方比上负 4ab 整个的平方，所以 C 选项前项三次方就变成负 8a 三方 b 三方，比上后项平方负号平方变成正，4的平方是 16， 于是 16a 平方 b 平方，因此我们把前项跟后项我们都除以 8a 平方 b 平方，于是等于前项负 8a 三方 b 三方，我们除以8倍的 a 平方 b 平方，比上后项 16a 平方 b 平方，我们除以8倍的 a 平方 b 平方，因此等于前项变成负 ab， 比上后项是 2， 这是 C 选项。猪选项 B 分之负 5A 比负 10， 于是我们把前项跟后项我们都乘上5分之 B， 于是前项等于 B 分之负 5A 乘上5分之 B， 比上后项负10乘上5分之 B， 于是5跟5约掉，B 跟 B 约掉，前项剩下负 A， 比上5跟10约掉，结果后项变成负 2B， 前后项我们把负号约掉，于是变成 A 比 2B， 因此选项里面 A 化简变成 A 比 2B， B 化简也是 A 比 2B， 猪化简也是 A 比 2B， 只有 C 选项变成负 AB 比 2， 所以 C 选项的比值跟其他三项的比值不相同，所以第二题 C 的答案。第三题，已知有大小两种纸杯与甲乙两桶果汁，其中小纸杯与大纸杯的容量比为3比4，甲桶果汁与乙桶果汁容积比等于5比6，若甲桶内的果汁刚好装满大纸杯210个，则一桶内的果汁最多可装满几个小纸杯。题目说有大小两种纸杯以及甲乙两桶果汁，其中大纸杯跟小纸杯它们容量比是3比4，所以小纸杯比大纸杯等于3比4，所以如果我们假设小纸杯容量等于 3m， 而大纸杯容量等于 4m，而有甲乙两桶果汁，其中甲桶果汁和乙桶果汁容量比等于5比6，所以有甲桶果汁比上乙桶果汁，两桶果汁容量比等于5比6，所以如果假设其中甲桶果汁有 5N， 乙桶果汁容量有 6N， 现在题目说甲桶果汁刚好可以装满大纸杯210个，则一桶果汁可以装小纸杯多少个，所以甲桶果汁的容量有 5N， 可是我们把甲桶果汁我们是装大纸杯，所以 5N 的容量
除以 4M， 结果刚好可以装210杯。现在要问一人果汁最多可以装满几个小纸杯，一人果汁容量是 6N， 装小纸杯是装 3M。 于是我们从加工果汁这边 5N 除以 4M 等于210，我们把左右两边乘以1/5，因此 5N 除以 4M 乘以1/5等于210乘上1/4，结果5跟5约掉，4跟4约掉 ，n 除以 m 会等于210除以5等于42，42乘以4等于168，所以 n 除以 m 等于168。所以一桶果汁装小纸杯，6n 除以 3m， 结果3跟6约分变成2，因此等于2乘上n 除以 m 等于168，所以乘上168等于336。所以一桶果汁装小纸杯可以装336杯，因此装小纸杯可以装满336杯。第三题 A 的答案。第四题，如右图，两圆为同心圆，若大小两圆半径分别为大 R 与小 R。若大 R 比小 R 等于9:7，则区域 A 与区域 B 面积的比值为何？我们看旁边这个图，这边有个大圆，有个小圆，其中大圆跟小圆它们的半径比大 R 比小 R 等于9:7。现在要问区域 A 和区域 B， 也就是灰色部分跟里面白色部分，两个面积比等于几比几？于是灰色部分 A 区域的面积比上 B 区域的面积。其中 A 区域的面积是把大圆面积减掉小圆面积，因为题目说两圆的半径比，我们把大 R 比上小 R 等于9:7。所以假设如果大 R 等于 9K， 则小 R 会等于 7K。 因此 A 区域的面积是把大圆面积减掉小圆面积，所以是 π 乘上我们把大 R 平方减掉小 R 平方，这个是 A 区域面积。比上区域 B 的面积是小 R 的面积，于是 π 乘上小 R 的平方，因此前后项我们把 π 约掉，于是前项变成因为大 R 等于 9K， 所以 9K 的平方等于 81K 平方，减掉小 R 是 7K， 所以 7K 平方等于 49K 平方。比上小 R 平方是 49K 平方，于是等于我们把81减 49， 结果等于32，所以等于 32K 平方。比上 49K 平方，前后项把 K 平方约掉，结果32比49，所以写成比值 A 比 B， 两者的比值等于32比49。所以区域 A 的面积比区域 B 的面积，就是两个面积的比值等于32比49，比值等于49/32，所以比值等于49/32。第四题 C 的答案。第五题，已知某银行今年存款年利率为 A， 今年冰冰请晴在该银行的存款分别为12万元及 B 元，而所得利息分别为960元及720元，则关于 AB 值的叙述，下列何者正确？题目说，银行今年的存款利率是 A， 而冰冰在银行存款是12万元，所得到利息是960元，所以我们把冰冰所存在银行的本金有12万元，乘上银行利率是 A， 所以是 100%A， 结果所得利息是960元。而请晴存在银行的存款，它的本金是 B 元，乘上利率是 A， 结果所得到的利息是720元，因此
我们把这两个式子联立，从第一个式子我们求出 A， 然后把 A 带入，我们可以求出 B。于是上面这个是第一式，从第一式里面我们可以得到12万跟100约掉，这里剩下1200，所以1200 A 等于960，所以 A 等于我们把960除上1200，结果等于 0.8，所以银行存款的年利率是 0.8%， 因此 A 不对， B 不对。我们把 A 等于 0.8%， 我们带入第二式里面，底下这个是第二式，所以 B 乘上 1%A， A 是 0.8， 等于720，于是 B 等于720，我们乘上 0.8 分之100，结果720跟 0.8 约分1和900，结果等于9万。所以请您在银行里面的存款是9万元，所以租这个是对的。因此第五题正确的是租的答案。第六题，有甲乙两瓶分别装有柠檬汁和水，容量为1:3，现从甲乙两瓶中各取 300cc 交换倒入，结果两瓶中柠檬汁的浓度相等，则甲瓶的柠檬汁约有多少 cc？ 题目说有甲乙两瓶分别装柠檬汁跟水，因为题目说柠檬汁跟水容量比是1:3，所以假设如果柠檬汁有 kcc， 则水会有 3kcc。现在把甲乙两瓶各取 300cc 出来交换，所以甲瓶柠檬汁本来有 kcc， 现在倒出 300cc 出来，结果甲瓶柠檬汁剩下 k-300cc， 因为又再补 300cc 的水进来，所以甲瓶的体积全部还是有 kcc， 所以甲瓶的柠檬汁浓度等于 k-300 除以全部体积是 k， 这是甲瓶的浓度。所谓浓度是把柠檬汁的体积除以全部的体积，两者的比例就是柠檬汁浓度。结果乙瓶本来是水，现在乙瓶倒出 300cc 出来，结果乙瓶又加入甲瓶的 300cc 柠檬汁，所以乙瓶里面会有 300cc 的柠檬汁。可是乙瓶本来体积是 3k， 它倒出 300cc 的水出来，加入 300cc 的柠檬汁，所以乙瓶的体积还是 3k。所以我们把甲瓶剩下的柠檬汁除以甲瓶全部体积，题目说两杯浓度相等，因此两个浓度是相等的，所以甲瓶的柠檬汁浓度等于乙瓶的柠檬汁浓度。所以我们把这个等式左右两边我们把 K 约掉，300除以3，这个等于100，所以 K 减300会等于100，所以 K 会等于400。 K 是甲瓶的柠檬汁体积，所以题目要问甲瓶柠檬汁体积原来有多少，甲瓶的柠檬汁原来有 KCC， 所以原来有 400cc， 所以第六题租的答案。第七题，已知 X 平方与 Y 加1成反比，且当 S 等于 20，Y 等于 8， 则当 S 等于-30，Y 等于多少？题目说 S 平方和 Y 加1成反比，两者成反比表示两者的乘积是一个定值，因此我们假设 S 平方乘上 Y 加1，这两个的乘积等于定值，所以假设等于 K。 现在题目说 S 等于2的时候 Y 等于 8， 所以我们把数值带入，S 等于 2， 所以2的平方乘上 Y 是 8， 所以变成8+1，结果等于 K， 所以2的平方是 4， 乘上8+1等于9，所以4乘9等于 K， 因此 K 等于36。所以 X 平方乘上 Y+1 等于36。现在 S 等于-3代入，所以 X 是-3， -3 的平方乘上 Y+1， 结果等于36， -3 的平方等于9，
所以9倍的 y 加1等于36，两边约分9跟36约分变成1和4，所以 y 加1会等于4，一项过去 y 等于3，因此 y 等于3，第7题 B 的答案。第8题是微微跑步速率为李宁跑步速率的3/2倍，若微微先让李宁跑100公尺才开始起跑，则微微需跑多少公尺才能追上李宁？因为题目说微微跑步速率是李宁跑步速率的3/2倍，所以如果假设李宁跑步速率是 K， 则微微跑步速率是李宁的3/2倍，所以微微跑步速率是3/2 K。所以我们先假设李宁跟微微的速率出来，现在题目说微微先让李宁跑100公尺然后才开始起跑，所以微微如果要追上李宁，我们假设微微跑了 T 秒钟以后可以追上，结果李宁要先跑100公尺，当微微追上李宁的时候，微微跑了 T 秒钟，李宁也跑了 T 秒钟，可是李宁的速率是 K， 所以李宁先跑100公尺加上速率 K 乘以经过时间是 T， 所以 K 乘 T 这是李宁后来所跑的距离，这是把速率乘以时间等于我们所走的距离，因此等于微微的跑步速率是3/2 K， 所以把速率乘以时间，所以微微的速率3/2 K 跑了 T 秒钟，这是微微追上李宁时所跑的距离，所以100加上 KT 等于3/2 KT， 我们把 KT 移到右边去，因此100等于3/2 KT 减掉 KT 等于1/2 KT， 所以 KT 会等于200。现在要问微微要跑几公尺才追上李宁，当微微追上李宁的时候，微微跑了速率3/2 K乘以时间 T 秒钟，结果等于3/2，因为 K 乘 T 等于200，所以把 KT 乘以200，结果等于2跟200约分，这里是100，3乘100结果等于300，所以微微要跑300公尺，因此微微要追上李宁要跑300公尺才能追上，所以第8题 A 的答案。第9题，已知 AB 均为正整数，若 A 比 B 等于5:7，且 AB 的最大公因数与最小公倍数的和为72，则 A 加 B 之时为和？题目说有 AB 两个数都是正数，而且 A 比 B 等于5:7，所以我们假设 A 如果是 5K， 则 B 会等于 7K。这时候 A 和 B 的最大公因数 A 和 B， 我们用小括号表示最大公因数，结果 5K 跟 7K 最大公因数是 K， 这是最大公因数，而最小公倍数随 A 和 B 两个最小公倍数 5K 7K 最小公倍数是5乘7乘 K， 结果等于 35K。 现在说最大公因数加最小公倍数加起来是72，所以最大公因数是 K 加最小公倍数是 35K， 两加起来等于72，所以 36K 等于72，所以 K 等于2，因为 K 等于2，所以我们代入，这时候 A 等于 5K， 所以是5乘2等于10，而 B 等于 7K， 所以7乘2等于14，因此要求 A 加 B， 结果 A 等于10加 B 等于14，所以等于24，所以 A 加 B 的值等于24。第9题 B 的答案。第10题，某校参加数学竞试，男女生的人数比为15:8，及格者男女生的人数比为3:2，
不及格者男女生的人数比为2:1，使男生及格的比例为多少？题目说某项参加数学竞赛的男女生人数是15:8，可是及格的男女生人数是3:2。如果我们把男女生的及格人数和不及格人数，我们把它列一个表格。题目说及格的男女生人数比是3:2，所以及格的男生如果有 3m， 则及格的女生会有 2m， 这是男生女生及格人数3:2，而不及格的男女生人数比是2:1，所以不及格人数男生如果有 2n，则不及格的女生人数是 n， 这是男生和女生不及格人数是2:1。而题目说全部参加竞赛的男生女生人数比是15:8，而全部的男生包括及格的 3m 而不及格的有 2n， 所以 3m 加 2n 是全部的男生，而 2m 加 n 则是全部的女生。参加竞赛的全部男生女生人数比15:8，所以全部的男生是 3m 加 2n， 这全部男生比上全部女生是 2m 加 n， 这是参加竞赛全部的女生。全部男生人数比全部女生人数等于15:8，因此有了这个比例关系，我们利用内向乘积等于外向乘积，所以15乘上2m 加 n 等于8乘上 3m 加 2n， 乘开来15乘2，所以 30m 加 15n 等于83 24，所以 24m 加 16n。 因此一项我们把 24m 移到左边，30m 减 24m 等于 6m， 等于 15n 移到右边， 16n 减 15n 等于 n， 所以 n 等于 6m。 现在要问男生及格的比例有多少，男生及格人数有 3m， 可是男生及格比例是把男生的及格人数除上男生全部人数，男生全部是 3m 加 2n， 两者的比值就是男生及格的比例，结果等于 3m 除以 3m 加 2n， 因为 n 等于 6m， 所以 2n 两边乘以 2， 所以 2n 就等于 12m， 所以把 2n 换成 12m， 因此加起来等于3m 除以 15m， m 消掉，3除以15等于 0.2， 所以等于 20%。 所以男生的及格比例为 20%。 第十题 A 的答案。十一题，设 SY 均不为零，若 2x 加 5y 加1等于1减 3y 加 4x， 则 2x 比上 x 加 y 等于多少？题目说 SY 都不等于0，而且 2x 加 5y 加1等于1减 3y 加 4x， 两边加1和1消掉，我们把减 3y 移到左边， 2x 移到右边，所以 5y 加 3y 等于 4x 减 2x， 因此 5y 加 3y 结果等于 8y， 所以 8y 等于 2x， 两边除以 2， 所以 x 等于 4y。 现要求 2x 比上 x 加 y，结果 x 等于 4y， 我们代入 2x， x 是 4y 比上 x 是 4y 加 y， 结果等于 8y， 所以 8y 比上 5y， 把 y 约掉，结果等于 8:5， 所以 2x 比上 x 加 y 等于 8:5， 所以十一题 C 的答案。十二题，
以此人工四人每日工作量等于女工五人每日工作量，若有一工程女工30人做45日可完工，今日将工程于15日完工，则除了原来女工30人外应增加男工多少人。题目说男工四人每天的工作量等于女工五人每天的工作量，所以假设男工每天工作量是 M， 女工每天工作量是 N， 则四个男工的工作量是 M 等于五个女工的工作量等于 5N， 因此 M 比 N 等于5比4。因此我们假设男工的工作量如果是 5K，则女工的工作量会等于 4K， 这个是男工每天的工作量是 5K， 女工每天的工作量则是 4K。 现在一个工程女工30人可以做45天，所以一个女工的工作量是 4K， 30个女工乘以30做45天乘以45，这是整个工程的工作量。现在要等于如果要在15天完工，所以15天乘上每天有30个女工，而女工是 4K， 所以30个女工乘以 4K， 加上假设有 S 个男工，而男工的工作量则是 5K， 前面30乘 4K 这是30个女工每天的工作量，而 S 乘以 5K 则是 S 个男工每天的工作量，加起来就是整个工程男工跟女工每天的工作量，需要15天完工，所以我们乘以15，因此整个工程左右两边相等，我们把15跟45约分1和3，结果3乘30等于90乘以4 360K， 等于30乘以 4K 等于 120K 加 5XK，120K 移过去，结果 240K 等于 5XK， 两边把 K 约掉， 240 等于 5X， 所以 X 等于240除以5等于48，所以人工需要有48人，所以12题 B 的答案。13题，民友书局卖 A4 环保纸张，每包500张，售价120元。因顾客反映是否可零售，老板为了符合顾客需求，按原张数与售价比例销售。若家家买150张 A4 环保纸张，则需支付多少元？题目说，书局卖环保纸张，每包500张，售价120元，所以500张售价120元，按照比例，纸张张数越多，售价越多，两者是成正比。现在如果按比例零售，家家买150张，所以150张比上 X 元，所以内向相乘等于外向相乘，120乘150等于 500X。左右两边我们约掉两个零，所以12乘以15等于180，180等于 5X 除以5，因此 X 等于180除以5等于36，所以150张售价是36元，所以13题 A 的答案。14题，萱萱到市场买杏仁和小鱼当点心，已知杏仁每公斤500元，小鱼每公斤700元，若他购买了200公克，且杏仁和小鱼的重量比为4比1，则总共需要多少元？题目说，萱萱买了200公克，其中杏仁和小鱼重量4比1，所以杏仁和小鱼重量4比1，所以杏仁它占全部的1/5，而小鱼则占全部的1/5，所以萱萱买了200公克，200公克的1/4，所以我们把200乘以1/4，结果等于5跟200约分40，40乘4等于160克，所以杏仁重量有160克，小鱼重量
因为小于占全部的五分之一，所以200乘以五分之一等于40克，这个是小于的重量。结果杏仁每公斤500元，可是杏仁只有160克，所以160克除上全部一公斤是1000公克，所以160克除以1000克乘上500元，这个是杏仁的价钱。加上小鱼只有40克，40克除上因为每公斤700元，所以40除以每公斤是1000克，这是小鱼化成公斤，乘上小鱼每公斤700元乘以700，结果等于500乘上 0.16 加上700乘上 0.04， 结果等于500乘 0.16 等于80，加上700乘 0.04 等于28，结果等于108，所以总共需要108元。14题 B 的答案。15题，若 x 比 y 等于3比2，且 6x 减 5y 等于24，则 2x 加3比上 3y 减2之比值为何？题目说 x 比 y 等于3比2，所以我们假设 x 如果等于 3k， 则 y 会等于 2k。 现在说 6x 减 5y 等于24，所以 6x 是 3k 减掉 5y， y 是 2k 等于24，所以63 18k 减 10k 等于24，所以 18k 减 10k 剩 8k， 所以 8k 等于 24， k 等于 3， k 等于 3， 所以 x 就等于3乘3等于 9，y 等于 2k， 所以2乘3等于 6， 因此 x 等于 9，y 等于 6， 我们代入 2x 加3比上 3y 减 2， 结果等于 x 是 9， 所以2乘9加3比上3y 减2是3乘6减2，结果等于29 18加3 21， 比上36 18减2等于16，所以两者的比例是21比16，因此 2x 加3比上 3y 减2比值是21比16等于16分之21，所以比值为16分之21。15题 C 的答案。16题，两块粘土重叠如右图， A 对 B 说，我面积的六分之一在你身上， B 对 A 说，我面积的四分之一在你身上，则 A 与 B 的面积比等于多少？我们看旁边这个图，这里有 AB 两块面积，其中灰色部分，这个是两个重叠的部分。题目说 A 对 B 说，我六分之一的面积在你身上，所以 A 和 B 重叠的部分，所以如果 A 的面积是 A， 而 B 的面积是 B， 因此 A 重叠的面积是占 A 的六分之一，所以A 重叠的面积是六分之一 A， 而 B 说，我面积的四分之一在你身上，因此 B 重叠的面积占 B 的四分之一，所以等于四分之一 B， 所以两边乘以24，因此可以得到 4A 等于 6B， 所以 A 比 B 会等于6比4，所以 A 比 B 等于3比2，因此 A 和 B 的面积比等于3比2。16题 A 的答案。17题，均走3步的距离等于
妮妮走四步的距离，君君走五步的时间等于妮妮走四步的时间，则君君与妮妮走路的速度比等于几比几。题目说君君走三步的距离会等于妮妮走四步的距离，所以我们假设君君如果一步的距离是 m， 而妮妮一步的距离则是 n， 这时候君君走三步走了 3m， 而妮妮走四步走 4n， 因此 3m 等于 4n， 于是我们可以得到 m 比 n 会等于4比3。所以如果 m 等于 4x， 则 n 会等于 3x。 这是君君一步的距离和妮妮一步的距离，而君君走五步的时间等于妮妮走四步的时间，因此如果君君走一步的时间是 p， 妮妮走一步的时间是 q， 则君君走五步的时间是 5p， 妮妮走四步的时间则是 4q。 所以 5p 等于 4q， 这时候 p 比 q 就等于4比5。因此我们可以得到 P 等于 4Y， 而 Q 则等于 5Y。 这是我们假设君君走一步的时间和妮妮走一步的时间。现在我们要求君君和妮妮他们走路的速度比，速度是把距离除以时间，可是君君走一步的距离是 M， 君君走一步的时间是 P，所以 m 除以 p， 这个是君君的速度。比上妮妮走一步的距离是 n， 而妮妮走一步的时间是 q， 因此 n 除以 q， 这是妮妮的速度。我们把君君的速度比上妮妮的速度，结果等于，因为两个的比例关系，我们把 m 跟 n 换成 x， 所以 m 等于 4x， 而 n 等于 3x。而 P 和 Q 则换成 Y， 因为 P 等于 4Y， 而 Q 等于 5Y， 结果等于前后项我们把 X 约掉，我们把 Y 约掉，前面4分之4等于 1， 比上5分之3，所以前后项乘以5等于5比3。因此君君的妮妮的速度比等于5比3。十七题 B 的答案。十八题，蓝色彩带与黄色彩带重叠放置如右图，全长为130公分，其中 AB 比 BC 等于3比2， DE 比 EF 等于1比4，则黄色彩带 DF 的长度为多少公分？我们看旁边这个图，这里上面 AC 这一条是蓝色彩带，底下 DF 这一条则是黄色彩带。现在把蓝色彩带跟黄色彩带中间 BC 和 DE 的部分是重叠的部分，而所谓的全长是指从最左边的长度一直到最右边这个长度，两边的长度这个是全长，有130公分。题目说 AB 比 BC 等于3比2，所以图上蓝色彩带的部分 AB比上 BC 等于3比2，所以如果 AB 的长度假设有 3m， 则 BC 的长度会有 2m。 可是黄色彩带的部分 DE 比 EF 等于1比4，所以 DE 比上 EF 等于1比4，因此DE 如果等于 N， 则 EF 会等于 4N。 而从图上我们可以看到，因为 BC 跟 DE 是重叠的部分，所以 BC 的长度会等于 DE 的长度，所以 BC 长度是 2M， DE 的长度是 N， 因此 2M 会等于 N。 现在说全长有130公分，所谓全长是指我们把黄色彩带 DF 的部分再加上 AB 的部分，
所以把 AB 的部分再加 DF 的部分加起来是全长有130公分，其中 AB 长度是 3M， 而 DF 的长度是 DE 加 EF， 所以是 N 加 4N， 这个加起来等于130，可是 N 等于 2M， 所以 3M 加 5N 等于130。我们把 3M 加 5N， N 换成 2M， 结果等于130，所以5乘 2M， 这里是 10M 加 3M， 总共 13M， 13M 等于130，所以 M 等于10，因此 M 等于 10，N 就等于 2M， 是2乘10，所以 N 等于20，因此黄色彩带的部分 DF 的长度是把 DE 加 EF， 所以 DE 是 N 加 EF 是 4N，加起来总共 5N， 可是 N 等于 20， 所以等于5乘 20， 因此 DF 的长度有100公分，所以 DF 的长度是100公分。18题 C 的答案。19题，已知 A 乘 B 不等于0，且 4A 等于 5B，则下列何者正确？题目说有 AB 两个数字，而且 A 和 B 的乘积不等于0，因此表示 A 和 B 任何一个数都不为0。现在 4A 等于 5B， 因此我们可以知道 A 就等于四分之 5B， 所以表示 A 和 B 是成正比，因为 A 等于四分之 5B， 现在要求 2A 加 B 比上 A 加 3B， 所以 2A 加 B 比上 A 加 3B， 可是 A 等于四分之 5B， 结果等于 2A 加 B， 其中 A 是四分之 5B， 所以是2乘 A 换成四分之 5B 再加 B，这个是 2A 加 B， 比上 A 加 3B， A 是四分之 5B 加上 3B， 结果等于四分之250，所以四分之 10B 再加 B， 这是前项，比上后项，四分之 5B 加3是四分之 12B，结果等于四分之 10B 加 B 等于四分之 14B， 比上四分之 5B 加四分之 12B 等于四分之 17B， 我们把分母4都约掉，把两边 B 都约掉，结果等于14比17，所以两个比的关系等于14比17，因此A 和 B 是成正比，而且 2A 加 B 比上 A 加 3B 等于14比17，所以19题 B 的答案。20题，有 AB 两数，若 A 比 B 等于5比4，且 AB 两数的最小公倍数为240，则 AB 两数的最大公因数为何？题目说 AB 两个数，其中 A 比 B 等于5比4，所以我们假设 A 如果等于 5K， 则 B 等于 4K， 这时候 A 和 B 的最小公倍数，我们用中括号表示最小公倍数， A 和 B 的最小公倍数是240，可是 A 是 5K， B 是 4K， 因此最小公倍数是5乘4乘 K， 这个等于240，所以 20K 等于240，因此
约掉一个零， K 就等于12，因此 K 等于12。现在要求 AB 的最大公因数，因为 A 是 5K， B 是 4K， 因此 A 是 5K， B 是 4K。 A 和 B 的最大公因数，我们用小括号这个表示最大公因数，最大公因数是两者共同的，结果等于 K， 所以 A 和 B 最大公因数等于12，因此 A 和 B 最大公因数是12。20题 A 的答案。21题，已知南北半球的面积相等，若北半球中陆地与海洋面积比为2:5，南半球中陆地与海洋面积比为3:25，则地球表面的陆地与海洋的面积比为多少？题目说，在北半球陆地跟海洋面积比是2:5，所以北半球陆地比海洋这个是2:5，所以如果北半球陆地等于 2m， 海洋会等于 5m， 而在南半球陆地跟海洋是3:25，所以南半球陆地比海洋是3:25，所以南半球的陆地等于 3n， 而南半球的海洋则是 25n。 现要求整个地球表面陆地跟海洋面积比等于几比几，因为北半球跟南半球两个半球的面积会相等，所以北半球的陆地加海洋是 2m 加 5m， 会等于南半球的陆地加海洋 3n 加 25n， 因此 7m 会等于 28n，两边除以 7， 所以 m 等于 4n， 因此我们找到 m 跟 n 的关系， m 等于 4n。 现在要问整个地球表面陆地跟海洋面积几比几，因为整个地球表面的陆地包括北半球陆地加南半球陆地，所以 2m 加 3n， 这是整个地球上陆地的部分。我们比上整个地球上海洋的部分，因为北半球的海洋 5m 加南半球的海洋 25n， 这是整个地球的海洋部分，因此等于，因为 m 等于 4n， 所以我们把 m 换成 4n， 所以2乘 m 是2乘 4n 加 3n， 这是陆地的部分。比上 5m 是5乘 4n加 25n， 结果等于2乘 4n 等于 8n 加 3n 等于 11n， 比上5乘 4n 等于 20n 加 25n 等于 45n， 我们把 n 约掉，结果等于11:45，所以整个地球上陆地比海洋等于11:45，所以21题猪的答案。22题，青年甲班男生女生比为8:7，青年乙班男生女生比为5:4，两班人数一样多，青年乙班男生比青年甲班男生多一人，青年甲班男生3%视力良好，女生4%视力不好，青年乙班男生3%视力良好，女生2%视力不好，这两班并班后视力良好的比例为多少？题目说，青年甲班男生女生比为8:7，所以青年甲班男生跟女生人数8:7，如果男生是 8m 则女生是 7m， 青年乙班男女生人数是5:4，因此青年乙班男生如果有 5n， 女生会是 4n， 因为两班人数一样多，因此青年甲班的人数是把 8m 加 7m， 这是甲班的人数，等于乙班人数是 5n 加 4n， 因此我们把 8m 加 7m， 所以 15m 等于 9n， 所以 m 比 n 等于9:15，所以等于3:5，因此
如果 m 等于 3k， 则 n 会等于 5k。 而题目说七年乙班男生比七年甲班男生多一人，所以七年乙班的男生是 5n， 5n 其中 n 是 5k， 所以5乘 5k 减掉七年甲班男生是 8m， 所以减掉 8m， m 是 3k， 结果多一人，所以相减等于1。因此 25k 减 24k 等于1，所以 k 等于1。因此 k 等于1，所以m 等于3，而 n 等于5。所以我们代入七年甲班，七年甲班男生是 8m， m 是 3 3 8 24， 所以男生有24人。女生是 7m， 所以是7 3 21人。而七年乙班是 5n， 因为 n 等于 5， 所以5 5 25人。女生是 4n， n 是 5 5 4 20。这是七年甲班跟乙班男生跟女生的人数。现在题目说七年甲班男生有3%视力良好，所以七年甲班男生有24人，因此24人乘以3%，所以等于24跟8约分1和3，所以有9个人视力良好，这是七年甲班的男生。而七年甲班女生有4%视力不好，所以有3%的人是视力良好。因此七年乙班有21人，21人其中有3%是视力良好的，所以乘以3%，这个是视力良好的，结果7跟21约分这里是3 3 3 9，所以七年甲班有9个男生视力良好，9个女生视力良好。七年乙班的男生有3%是视力良好，因为七年乙班的男生有25人，所以把25乘上3%，结果等于5跟25约分这里是5 5 3 15，所以有15个人是视力良好的。女生有2%视力不好，所以女生有3%是视力良好。因此七年乙班的女生是20人，20人里面有3%是视力良好，所以5跟20约分这里是4 4 3 12，所以有12个人是视力良好的。所以现在要问两班并班以后视力良好的比例占多少，因为七年甲班男生有9个人是视力良好，而女生有9个人是视力良好。七年乙班有15个男生是视力良好，而七年乙班的女生有12人是视力良好，所以这个是七年甲班跟七年乙班全部视力良好的人数。我们除以全部人数，因为七年甲班男生24人，女生21人，24 + 21 = 45，所以七年甲班总有45人，加上七年乙班人数跟七年甲班一样，也是45人，这是两班并班以后全部人数。我们把视力良好的人数除以两班全部的总人数，这个就是视力良好所占的比例，结果等于9 + 9 + 15 + 12 = 45。因此45除以90等于 0.5， 所以视力良好的占50%。因此两班并班以后视力良好的比例占50%，所以22题 B 的答案。23题，右图甲乙两种圆柱形的容器内装有相同体积的水，若甲乙两种容器的底圆半径比为5:3，则乙容器内的水面高度为多少公分？我们看旁边这个图，这里有甲乙两个圆柱形的容器，其中两个底圆的半径比是5:3，所以假设甲圆的半径假设等于 5k， 则乙圆的半径会等于 3k。因此甲圆的面积等于派乘上 5k 的平方，乙圆的面积
则等于派乘上 3K 的平方，所以角圆面积有 25K 平方派，乙圆的面积有 9K 平方派。现在甲乙两个容器装相同体积的水，可是甲容器的水位高度有6公分，因此我们把底面积乘以高，乘出来就是容器的体积，也就是装水的体积，所以甲容器是 25K 平方派，是甲容器的底面积，乘以高度是 6， 是甲容器里面水的体积，等于乙容器有 9K 平方派。假设高度是 X， 因此把底面积乘以高，这个是体积，我们把左右两边 K 平方把它约掉，派把它约掉，于是25乘6是150，等于 9X， 所以 X 就等于9分之150公分，于是分子分母除以3等于3分之50公分，所以乙容器的水位高度会有3分之50公分。23题，猪的答案。24题，已知一对父子在儿子进入小学时，父与子的年龄比为5:1。今年儿子进入国中时，父与子的年龄比为3:1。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假设当儿子念小学的时候，父子年龄比是5:1，所以如果父亲年龄是 5M， 则儿子年龄是 M， 这时候父子年龄是5:1。可是儿子进国中是在6年之后，所以这时候父亲等于 5M 加6，而儿子则是 M 加6，因为小学念6年，6年之后进国中，所以当儿子进国中之后，父子年龄比是3:1，所以父亲是 5M 加6，比上 M 加6，这个等于3:1，所以内向相乘等于外向相乘，因此 3M 加18等于 5M 加6，一项18减6等于 5M 减 3M， 所以 2M 就等于12，因此 M 就等于6，所以 M 等于6，这时候 5M 5乘6等于30，因此当儿子进小学的时候是6岁，这时父亲是30岁，所以儿子是6岁进国小，因此 B 不对，儿子6岁进国小，所以 A 不对。而当儿子进国小的时候，父亲是30岁，6年之后儿子是6+6，这时候念国中儿子是12岁，而父亲则是30+6，所以父亲是36岁，因此儿子是12岁进国中，当时父亲是36岁，所以猪是对的， C 这个是错的，因此24题正确的是猪。25题，为了迎接新年的第一道曙光，强强登上福山，以至福山上下山皆走同一条路径，若上山时花2小时45分，下山时花1/5至3小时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题目说强强登上福山，上山下山走一样的路径，所以上山下山走的距离相同，可是上山的时间是2小时又45分，因此等于2又4分之3小时，而下山是1又5分之3小时，所以上山的时间是2又4分之3小时，比上下山的时间是1又5分之3小时，所以上山时间比下山时间等于2又4分之3等于4分之11，比上1又5分之3等于5分之8。
我们把分母去掉，前后项都乘以20，就等于11乘5等于55，比上4乘8等于32，所以时间比等于55比32，这个是时间比，所以上山的时间比下山的时间等于55比32，所以 A 跟 B 这两个是错的。而上山下山的速率，因为速率是把距离除以时间，所以上山跟下山走同样路径，所以两个距离相同，因此两个距离是1:1，可是两个时间是55比32，所以上山的时间55，下山的时间32，所以等于分母去掉，就等于32比上55。因此上山的速率比下山速率是32比55，所以25题 C 的答案。成功不是偶然，没有付出的泪水及汗水，所获得的成功只是轻而易举的小确幸，自己都觉得不踏实。愿这段话与您共勉。我们这个单元就到这里结束。